Hello，店长，今天是突发的临时，算临时吗？对，算临时。对，因为突然看到这个只有3天，所以就是我们今天是来到了 Goose Mile 它的算它的子品牌吧。对，然后它就是有一个机械展，对，听说大张老师也会吧？对。那大家看过最新一集的《不会帮》了吗？是昨天晚上看完了最新一集的《不会帮》，今天就过来看。我觉得这集会是废片哎，不会是废片。我就进来喽。突然想起了帮，哎，你要接一下不雷帮啊，我不想念。不雷帮，耶，好丢脸哦！为什么要讲？大字嘞。它有很还原的做出那个，就算变形成飞行状态，但它的头还是会冒出来给你碎碎念。来，请示范他点头的样子。为什么我要做这种事情？为了保多六花的蜜大腿，还是看一下吧。我好像有看前面，但后面就忘记我看到哪里了。我2部都有看。其他勇者系列我都很不熟，我也不熟。达纲哎，雷霆达纲哦，有我有看过，你有看过？小时候我看啊。那应该有。店铺里店长想要这个，多少钱？买给我。哎，看价格。3800吧。啊？你说什么3800吧。哎，店长你